主料土豆300克，干辣椒4个，辅料有50克，白醋、盐、葱一段，蒜3瓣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。土豆切成细丝，过水清洗，辣椒切丝备用。起锅，放油，蒜爆香，放入土豆丝，快速翻炒，一定要大火，快速的。出锅前加白醋、味精。出锅，装盘。烹饪技巧：切好的土豆丝一定要在清水中清洗2-3回，清洗掉土豆中含的淀粉，这样炒出来的土豆丝才会有脆又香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